我们顾小梦的扮演者陈浩宇，我们另一位李宁玉的扮演者蒋倩茹，我们还有一位顾小梦的扮演者徐阳。来，我坐在这儿，让4位角儿坐在中间。哎，你现在就坐在这儿，听我安排。哎，好，好，先让起来。对，好，这是我们4位主角。接下来呢，我们来有请浩宇来分享一下对顾小梦的一个关键词。一个词儿确实很难找。我刚刚本来想要那个词，我又突然改了。你可以先聊一聊，多说几句。突然觉得想用聪明吧。我觉得小梦有一个她自己很独特的一种聪明，特别在球庄的，大家在风声这个戏里看到了球庄的这个环境里面，其实有很多危机存在，也有一些比较复杂的情况，很多人在的时候，但我觉得小梦有一种属于她自己的发现问题、解决问题跟生存的方式，那里面有一种她自己独特的一点小聪明。那徐瑶老师，从来没有踩过他的脚。对，那演出必须要很认真，但是一到排练他就踩我的脚，这种事情真的是谁来救救我？可能就是你们俩感情太好了，有点故意的成分在。秋儿姐，我都没有踩过你的脚吧？是吗？你再想想，好像有了答案，很多点。来，浩宇。其实我们4大件还是都我觉得印象都有比较深刻的地方吧。讲哪场呢？吵架主要是歌确实太顶了，然后我们每次吵架就感觉，我觉得吵架那场戏确实每次跟李宁玉那样吵完了以后，因为接下去就是顾小梦特别心碎的那个歌，然后也确实阿老师这2首歌写的都特别棒，然后那个情绪的连贯都让我们感受到，觉得就是几乎我一直记得他说的，他说觉得音乐像桥一样就把你接过去了，能够接到你接下去就要走到那个地方，所以每一次跟李玉吵架吵的就是感觉那个心都跳到嗓子眼了，气死了，一刀两断，然后转过头去了就要开始呼吸，就要开始准备就是心碎，但其实它是非常顺的，但它只有在一件事情上确实就是很难。就是这个从唱上跟体力上，每次在最开始的时候，觉得大家都有一点觉得有一点需要适应，还适应了一段时间，但到最后会觉得那个其实是很有张力的。相信大家在看这场戏的时候也能感受到。徐瑶老师有没有想起哪个事？这个问题主要是之前在上海的时候，很经常会问到。然后但因为其实我是隔了其实有两个月，完了多久过？一个多月吧，不行，是对。然后我是这一次回来就自己又重新在练，然后包括今天再一次唱，我觉得反而还有新的感受。之前我每次讲这首歌，我都觉得它特别美好，就是你能感觉到说，不管它词里在描写的那个美好的向往，然后包括玉姐跟小梦之间那个很美好的感情，就是他给我很多的感受都是很美好。这次我觉得可能很多也是因为我有一阵子没唱了，然后有一阵子没听，所以我就是一回来自己一练，第一次听到这个旋律，我突然觉得它特别的安慰到我，就它特别的温暖，就是可能玉姐刚开头唱第一句就风追着虫儿飞，这句就突然之间，因为我觉得特别亲切，因为这个是小梦特别在这整部剧里很少见的，特别安静的躺在那个地方被安慰、被安抚的那个时刻，然后那个时刻我觉得是很对他来讲很珍贵的，然后所以我这次我觉得我再听到我还是会想到那个，我觉得它是很令顾小梦觉得安心，然后它也真的很抚慰人心的，所以可能这次我更多的感受是觉得它令我觉得亲切跟安心。倩茹老师5周的，来请浩宇来分享一下。对我来说肯定
最大的挑战确实，因为我可能不像各位姐姐，包括嘎子，确实常年一直在剧场，深耕于剧场，所以其实这一次我回来演风声，我自己压力很大。然后确实，包括阿老师写的这些个这么难的歌，而且哎，凑巧我在台上这4位都教过我唱歌，在我们排练的过程中都教过我唱歌。阿老师的老师来教我唱歌，然后我刚进组的时候，我专门去姑姑家练歌。然后后来那个倩舞姐在排练厅也教过我。然后有一天瑶瑶在那练歌的时候，我们俩其实是都在练自己的歌，但是我练一遍，她练一遍，然后她听完她也会教我。所以其实我是很感激这次在这个剧组是，我觉得我挑战了一个我自己原本很害怕自己会不会完成不了的事情，但是其实我也受到了很多很多人的关爱跟帮助，然后也确实我觉得因为大家有这样的信任跟对我的帮助，让我觉得我还是怎么说，还是对得起自己想要回剧场把这个戏演好的这样一个愿望吧。但确实整个过程来说，从头到尾都是非常挑战的，从第一天到最后一天，对我来说都是有各种各样不同的挑战，但是还是很高兴自己面对了这个挑战，可以跟大家一起完成《风声》这个戏。确实是他的这种职业性，这种敬业的，对于这个戏的这种认真，我们是真的是非常惊叹的啊！我跟大家说一下，因为他那段时间也是个人演唱会，他把演唱会完成的当天，他就会返回来排练。在我们进剧组之前，他就跟我要歌，然后呢，我们跟他就把歌发过去。进剧组之前，他把所有的歌都下了。我觉得就是他的这种认真，他把这个顾小梦，我们在上海的时候塑造了一个绝对独一无二的一个陈浩宇版本的顾小梦，我觉得非常的鲜活非常的真实。这个是我也想今天正好跟大伙说一声，很感谢浩宇来支持咱们风声给咱们风声填了一个这样的一个骨肉